小孩，小孩，小孩，你给我听，咋了？又咋了？啊？又咋了？你欺负他嘞？也不看见就去厨房，我刚包的饺子，他给我咯啦咯啦咬两口。啊？你干啥呀，小孩？你这该揍了，又来找靠山了啊？过来，每次来揍都来找靠山。哎呀，没事，你跟他吵，靠山在，我给你撑腰啊。你有靠山就了不起，过来。跟他吵。过来。不怕他。你有靠山就了不起啊？你有靠山，你放心吧，我保你。小黑，我跟你说过多少次，你的靠山不靠谱，你还找他当靠山，多少次了？靠谱的很，天塌下来我替你撑着。我跟你说，小黑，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，知不知道？你看他完全都没心思管你，他在玩他的玩啥呢？你这骂他，你怕啥？你有靠山，你怕啥？你有靠山，你怕啥？小黑，你快！不去，还敢咬我？骂他！我跟你说，来，小黑，来抄那个绳，抄绳。小黑，你神经病！你给我过来，小孩，过来！你看你的靠山靠谱不？你让我们过去，我们就过去啊！我们不要脸吗？我们要不要脸？你看靠山是怎么说话的？你学着点，丹田发力，底气十足，骂他，生死看淡，不服就干，骂！他是不是神经病？你找一个神经病当靠山，你是个神经病吧你？你也更神经了，是不是？他就疯了，你也跟他疯啊！每次挨打都是你的啊，吵架也是你的，是不是？对象搞错了，朝那边，别吵着我。我再数三个数，你过来，我就想让你认证一下你的犯罪现场。三，我直接打三，跟他骂，骂他。靠山都骂呀，自己的队伍你都骂，你分不清敌我关系呀，咱俩是一伙的啊！骂他！行，我已经给你足够的脸面了，小黑，我再问最后一次，你跟我去不去？不去。去不去？骂他！咬他！行，找靠山是吧？求多福，挨打没？挨。啊，疼不着了？看到我？天热了，我是不是给你脸了？每一次你都找靠山，你可凶。你靠山保护你了吗？我让你下来了吗？我让你下来了吗？起立！你看他没用，起立！起立！反正五个小时，心情天天找他当靠山，有用吗？